各位好友兵子，提到装甲和火力，就不可避免会提到石斛蓝，但这台机体早已在0083年与鲁维杰路的战斗中大破，后续甚至整个 GP 系列都被雪藏。不过机体被雪藏，用他们得到的各种技术资料都还在。今天这台机体就是在石斛蓝的基础上更进一步，一台除了火力强大之外还能够变形的大冰箱。翠雀花编号 TRX007， 高4.5米，重220吨，登场于漫画《魔女之夜》，驾驶员是塞恩·阿马迪奥·大卫，是经历过1年战争和格里普斯战役的老资历，现在是隶属于地球联邦强袭巡洋舰玉龙驾驶员，曾驾驶 Z2 微型与被希洛克精神占据的真白对战，但被击败。虽然重伤险些丧命，但在宇宙里很幸运的被捡到。现在他驾驶翠月花去阻止精神力之光厄尔分次启动，再次和希洛克交战。既然聊到这台机体，那肯定会想到他的前辈石斛蓝。站在相似的轮廓下，两机的定位有着明显差异。石斛蓝是据点防守，翠雀花则更专注长局清空，因此细看之下就会发现他们各处还都不太一样。翠雀是试着兵器，且一开始没有打算投入到这场战斗，因此各处就没有那么考究。作为核心的机体单元，相比包裹在厚重装甲下雄锐，翠雀花的单元基本都包在外，并且它是用现有的高达型和吉姆型组合而成，所以它看上去是台高达，但说白了就是为了匹配操作翠雀花直接挪用的拼凑品。虽然基本暴露在外，不过从装甲等细节能看到，有为了提高驾驶员的生还率进行了全装甲化。问题是实战里到底能起多大作用还不清楚。从他实战对手又是希洛克复制人又是精神力之光啥的来看，聊胜于无吧。而除了核心单元外，不论是机体背后巨大组件，又或是右手 Mega 粒子炮，左手爱丽场的配置，都能看到石斛蓝对翠雀花影响。但如果只有这些，在0089年的战场上，只能说是一个落后于时代的巨大炮台，只是 GP03 的猪类模仿品。但该机自然没有满足于此，而是大胆使用了可动框架等前沿技术，同时参考精神感应高达等大型可变 MA 的数据，重新设计出具有变形机构的最终形态。变形之后，底盘变成双腿，炮管向右翻转，双手解除限制，可以自由活动。这时能看到左右两边的装备是由巨型机械手进行握持。这时翠雀花直接站了起来，它甚至能像 MS 一样进行制动，甚至还有了格斗能力。这种改造也让翠雀花产生质变，从单纯的石斛蓝仿制品蜕变为兼具 MS 与 MA 双重战斗形态的实验型怪物兵器。武器方面，既然和石斛蓝有关系，那火力当然是重头戏。巨大的肩部集入导弹发射器可一次性投射大量导弹进行饱和攻击，右臂是2连装 Mega 光束加农炮，炮身非常长，具有非常恐怖破坏力，可以切换为大型光束军刀，在这种模式下甚至可以破坏效应星。左臂爱丽场发生器能有效偏转光束武器，提供强大防御。这两者因为是机械手臂握持，使用角度也更加灵活。核心单元也并非没有武器，头部装备火人炮2门，左右包括肩部也内藏有导弹，保证该机就算战至核心单元，也不至于自刎归天。而该机的开发历程也充满波折。原本是地球联邦的特务机关蓝，为了远征新军据点阿克西斯，直接参考阿纳海姆 GP03 石斛蓝所开发出的超兵器，意图复制其强大火力和作战能力。但问题在于他们推崇地球至上主义，翠雀花是要排除倾向宇宙居民的阿纳海姆为前提去进行独自开发，想法很有野心，但实际上蓝缺乏阿纳海姆的技术实力与资源，根本没那个能力。先不说各种最前沿的技术，本身现行的武器体系就是依靠阿纳海姆构建，现在想绕开它，独自开发出个庞然大物，无疑是在造空中楼阁。现实也是如此，机动性、续航以及对驾驶员的巨大负担等问题都无法解决，而且世界局势也在发生变化。提坦斯势力抬头，一手遮天，哈曼也率领阿克西斯重返地球圈，所谓的远征计划彻底失去意义。翠雀花项目被冻结，但该机的故事还没到此结束。项目冻结后，木星船团希洛克派残党致力于复活希洛克的氏族，接管了蓝的基地，把遗留下来的武器都一并接收，其中具有岁月花，然后整合格里普斯战争时期的前沿技术，特别是可动框架结构，再结合精神感应高达等大型可变 MA 数据，重新设计出了具有变形结构的最终形态。不过这台机体最后还是落入以哈曼的妹妹塞拉纳·凯恩为首的哈曼派新吉翁残党手里，并交给意外救起的塞恩驾驶，参与到玉龙号和新吉翁残党联合阻止氏族的行动，再次和欧贝龙交战。起初希洛克人格还嘲讽翠月花，因为在他的记忆里，这玩意儿就是当时还够用，
但放到现在已经是落后时代水准的废弃品。所以当它变成人性之后，着实让希洛克吃惊一把。而且就是爱大火力，那依旧是大火力，真爱一炮，啥东西干不碎。该机也确实在一时压制住欧贝龙，直接用机械手抓住他。就在要乘胜追击时，欧贝龙伸出西甲里隐藏光军刀，如果不是真牌人格及时提醒，塞恩就在要这中招。但希洛克又使出格里普斯的咒符，将翠雪花定住。核心单元还想用肩部导弹抵抗，但被欧贝龙用火石炮全部拦下。再顺势抽出盾牌，把翠雪花打出去。正要给到致命一击时，塞亚娜驾驶德摩克加入战局。后面还有另一台机体法发参战。在一番混战后，希洛克被911撞爆，但在肉体将死之际，启动了俄尔芬斯的真人能力。他的小行星外壳碎裂，露出内部宛如天使之环真容，效果也类似。战场上所有人都被魔男下降头，陷入到幻觉中停止活动，但最后还是被精神力加持的全装甲欧贝龙破坏。随后应该是因为翠雀花损坏或者弹药耗尽，只剩核心单元在打。不过这个时候他附近都是些杂兵，倒也够用。而且驾驶员本人表示，没想到这玩意儿比想象中好用，还救了哈曼他们一把。最后则是核心单元推进记耗尽，机体彻底停摆，又在宇宙中漂流。不过凭着塞恩自己在厄运中的那股强运，他被友军找到救出。这台变形大冰箱战斗就在这里落下帷幕。我是小小冰子，感谢大家支持收看。喜欢我视频也欢迎订阅我频道。如果有下期的话，我们下期再见。